嘿，大家好，我是 A。今天我們就來跟大家開場，跟這個最近非常之有爭議性的一個玩家打的這一場比賽。其實什麼爭議性？通常說的爭議性都是兩個層次，一就是開外掛，那二就是拔線，通常都是這兩個。那這是這個玩家就是傾向這個拔線的爭議性。那因為最近我在那個葉尼服的 Discord Channel 裡面看到有玩家去檢舉這個玩家，就是用一個拔線的名義去檢舉這個玩家。那但是你也知道，拔線的這個東西如果他是一個長期拔線的玩家，他是可以隱蔽的很好的，所以說通常 GM 都不會花時間去看這種玩家有没有去拔線，就是他沒有用這個時間去分析這個玩家有沒有拔線，然後把它封禁。簡單來說的是 GM 不會做事，對。那所以的話，今天我就來跟大家分析一下我的看法吧，就是究竟這個玩家有沒有拔線，如果有的話，他在哪裡拔線？那我先說的結論，這個玩家是90%以上有拔線的，對。那所以今天就來跟大家分析一下吧，我的那個看法，再跟大家說一下，到底拔線有分哪些層次？對。那這邊已經來到這個第一回合的現階段，你可以看到他已經換了這個怪盜。那其實為什麼我會覺得他沒有開外掛？那因為大家知道，用怪盜開外掛的玩家有一個非常之著名的玩家 Low Cash DT。那我覺得 Low Cash DT 那個肯定是外掛嘛，那所以說他的怪盜基本上是抓不到的。那但是這個玩家的怪盜還是能抓的，所以的話也不算是一個外掛。我這邊都可以看到，他已經開了拔線，你可以看到他直接把我超雄的那個 Air Dash 直接无视掉，然后而且那個技能觸發時間為什麼那麼奇怪？那其實這個是關於拔線的一些手段的區別。拔線根據我所知，它有分兩種，一就是非常之傳統的拔線，就是利用一個叫做輸入法的東西，把你整個遊戲的那個畫面凍結了，就是直接凍結住。那這個遊戲有一個 bug， 就是當玩家畫面凍結的時候，他不知道為什麼你的角色是會處於一個無敵的狀態，就是所有攻擊打下去都會無視掉，然後沒有傷害，然後所有攻擊都會穿過你的身體。那這種拔線是可以控制的，怎麼說？就是例如說，如果你知道對面準備用一些消極的披風，例如說能源披風，準備下一季，那你就可以利用這個輸入法拔線，把你的那個畫面凍結，那你的那些攻擊就會對你無效，就會達到這個逃脫致命性捕抓的那個效果了。那這個就是一個所謂的凍結畫面的拔線。那有什麼代表性的人物是用這種拔線方法呢？那我很明顯就是我們的著名的惡名昭著的玩家伏羲 Guru。對，伏羲 Guru 就90%以上的時間都是在用這種凍結畫面的那種方法來拔線，就是避開所有的一些致命性的捕抓。那另一種拔線的方法就是這個玩家，我覺得應該是這個玩家所使用的，那他就不是用這個凍結畫面的一個方法，他是利用程式來拔線。那什麼程式可以達到那個拔線的效果？那其實是一種叫做限制流量、限制网絡速度的一個方法，就是它可以指定某個程式網速的使用。那這個玩家很明顯就是用了這個方式。那因為大家知道，這個 Lost Saga 那個遊戲裡面，如果對面的那個網絡是比較差的話，你的那個攻擊是很大機會打不中對面的，因為在對面那個網絡差的人眼中你的攻擊還沒有使用，就是他還沒有加載出來，有網速問題。那這個人就是利用這個所謂的遊戲特性來進行這個第二類的拔線，就是利用那個程式來限制這個遊戲的這個網絡速度，來制造這個類似網絡差的一個情況。而且這個程式是有一個非常之惡心的一點，就是它可以自由操控它限制网速的那個時間，就是例如說它被我抓到的時候，它就可以把這個程式那個限制網絡速度的一個功能打開，那就會導致我的攻擊有時候會直接穿過它。那而且那個情況是跟對面那個網絡差是沒有區別，就是它可以偽裝成它網絡問題，而導致我打不過它。那所以的話，你可以發現一點，就是用這種限制流量的方法來拔線人他有個特點，就是他每次網絡差的時候，都是在被敵人抓住的時候，準備打下致命一擊的時候，那個網絡就會變差。
那但是每當他開始進攻的時候，例如說這個玩家用那個拉比亞進攻的時候，他永遠都不會發生這個網絡差的問題。對，這個就是所謂的利用程式拔線的一個特點了。永遠好處的那邊都是在他那邊，說到他是一種，我會覺得他是一種裝着很聰明，但是其實非常之愚蠢的一種拔線方法。永遠覺得對面自己很蠢，但其實最蠢的是自己。對，那就直接把它打下去。那現在我就會開始跟大家分析一下，我覺得哪裡他有拔線。那雖然其實前面已經拔了很多次，那但是現在開始我就會來慢慢跟大家分析一下，我覺得他哪裡有拔線吧。OK， 這邊的話我用要素手把它抓住。那這邊呢，我應該是打算給他黑毛 combo。OK， 但是他很明顯是拔線了。那這邊的話，其實我直接把它噴撞。你可以發現他在被抓的時候還是能用這個要素頭，因為他剛才如果大家有慢放一次的話，他很明顯在第二次那個憤怒盔甲打中的時候，他開了拔線，直接無視掉我第二次那個爆炸，導致我沒有抓到他。他才可以順利開下這個頭盔。那很明顯這個也是一個拔線啊。我這邊的話繼續拉標打，你可以看到我超蟲很多時候都抓不到他，就是抓到他的時候他都會立馬鬆手。那其實很明顯是因為他用了拔線。然後你可以發現，通常他拔完之後都會站着的背不動，因為他要從這個網絡問題，就是那個用 software 拔線那個方法嘛，從那個有問題到沒問題那個過渡，其實是有一段少時間他是不能動的。那這個短暫站在那邊不動，其實就是呼應我剛才所說的 software 拔線的那個副作用，有一段時間不動。那所以的話，你看到他其實拔線的一個痕跡非常之明顯。我這邊的話來到第4回合，那這邊的話我先裝作是打不中他吧，那因為那邊是其實有一點點可能是我的失誤所造成的。那所以的話，哎呦，我這邊又來，那不知道為什麼很多次都會發生這種事。那可以發現他的拔線工藝非常純熟啊。那所以的話，那個 DC 在檢舉他的人啊，我知道你是有點孤立無援，就是很多人都好像都對於這件事沒有什麼那個關注力，那我就用我小的影響力吧，就來幫你一下。這個玩家是有拔線的 ，OK， 像這個一樣。那 GM 應該是不會封禁了，因為其實GM 根本是不會花時間處理這種玩家。這個也是很多玩家都覺得不滿的一點，就是這種很明顯是有問題的玩家，他永遠是可以把他留在這裡非常長的時間。例如說我們熟悉的 Low Cash DT， 很明顯是一個外掛玩家，那但是他那個外掛很明顯是偽裝的很好，然後 GM 也不願意花時間去了解他的這個問題，導致這個 Low Cash DT 在那個機場完全霸道了非常之久，甚至我在最近也還是繼續能看到那個玩家用不同的名字、不同的賬號去弄一些正常玩家的遊戲體驗，那個真的讓人非常之苦惱，而且是非常之令人生氣的一點了。我給這邊抓到這個5星玩家，根據我的觀察，他應該是在那個機場更新之前的那個第1名，就是那個什麼 Finish 什麼988那個人來的，而且他原本就是一個惡名昭著的玩家，其實他現在開始拔線，我也覺得不是那麼奇怪。那我相信大家已經對於這個限制網速來拔線的方法非常了解了。那所以的話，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你可以把這個影片拉起一點重新看，然後用我剛才所說的一些拔線原則來重新審視一次這部影片，你就會發現這個人真的拔線非常多次。那你可能想為什麼我不一點一點的跟大家指出他拔線那個位置？那其實是因為反正 GM 都不會因為我這部影片把它封禁了，那我倒不如花時間來教大家怎麼分辨他到底是用了什麼拔線的方法還比較好，讓大家能在未來的時間裡面可以提防這種玩家。對。